大家好，今天日本众议会选举，高市早苗大胜，他成为日本在二战之后最强大的领导人，没有之一。从今天开始，日本甚至整个东南亚的政治经济格局都将改变。高市早苗将带领投资日本资产的各位老板们，在3到5年内走向暴富。今天的影片，我会通过政治经济的逻辑和日本民族的特性来分析一下，为什么日本股市值得投资。在影片的后面，我还会告诉大家我比较看好的可以稳健获利的板块。强调一下，这个频道是我个人的投资笔记和想法，我想用一种类似周记的形式，详细记录我的思考逻辑，在全球范围内寻找最有利可图的中长期机会。如果你也喜欢听我讲这个发财系列，请订阅点赞，也欢迎大家指正批评。本人不提供任何财务建议，盈利亏损概不负责。高市早苗带领的自民党在众议院大选中获得了315个席位，超过2/3，成为战后单党最高纪录。再加上执政联盟日本维新会的34个席位，合计352席，而高市早苗也成为日本二战以来民意最高的首相。这就意味着自民党并且开始修改日本宪法，只要日本宪法修改了，那日本就再也不是以前的日本了。这将对东亚甚至是世界的政治经济局势产生重大改变。我们也不用看那么远，大家先看一下今天早上的日经225指数，一早上就高开了4个点，突破历史最高位，也带着台湾股市高开了 2.4%。 大家再回看一下，自从2022年疫情结束之后，日经225就已经涨了 132%， 即使日元对美元同期下跌了 28%， 但总的来说还是大赚1倍以上。现在日元对美元的汇率已经是相对的底部了，如果未来日本经济持续变好，日元对美元温和上升，那投资日本的资产获利会不会变得大赚而特赚呢？我一直都在研究日股，我发现日本股市是有别于美国 A 股还有其他全球市场，它有一个巨大的不同点，就是日本股市一旦开启了上涨，它就会出现连续10几年的单边上涨为什么？因为这个和日本的民族个性有关，这个就是为什么我决定从现在开始要投资日本的原因。各位老板，请听我把逻辑一层一层的为你拆解一下，这个缘起就是来自于高市早苗。我先声明一下我是居住在新加坡的新移民，对高市早苗的立场和观点都是中立的我在这里和各位老板分享的是如何发财的思考。日本企业在全球范围也是被认为是最值得信赖的伙伴，而且中国的华为、小米、联想、各大国有银行等等都在日本有巨额投资。日本也是中国富人最喜欢移民的国家之一。如果你现在对日本还有什么偏见和仇恨，那我猜你的财富水平是和美日欧等发达国家是绝对绝缘的。李嘉诚甚至巴菲特都救不了你，我这个中小咖更加无能为力了，你还是不要看我的频道了。好了，下面我就会从高市早苗日本的民族特性和它未来的政策3个方面讲一下，为什么我认为日本股市会持续上涨多年。第一，核心人物就是高市早苗。在这次竞选前后，日本人民对高市早苗的喜爱出现了自二战以后日本宪政以来最反常的现象。首先，日本在2025年就出现了Sanai时尚，就是60岁的保守派高市早苗穿过的服装、手提包等等全部都成为日本年轻人疯狂抢购的品牌。在选举前，高市早苗的宣传片未来必须用自己的双手创造10天内就突破了1亿次观看，热度超过日本最厉害的偶像团体。在竞选过程中，只要高市早苗出现，日本的街头上就出现从来没有的巨量人群。大家要知道，在以前日本人对政治都是非常冷漠的，很少人会在公开场所表达支持。现在日本人这种聚集的集体行为，这就是一个非常反常的现象。而这种日本人的集体行动对我们选择投资方向非常重要，我会在第2点详细分析。在这次日本选举中还出现了一个插曲，就是高市早苗在演讲的时候，有一个人突然倒地，救护车就过来抢救。这个时候高市早苗为了音响不影响救护车和医院的沟通，他就放下了麦克风，坚持用嗓子持续喊了20多分钟，最后嗓子就喊哑了。高市就告诉大家他一定会拼尽全力守护日本的未来，让日本成为一个人人可以微笑的富足的国家。听到他讲完这句话之后他身后的铁血保镖都无法免疫这种真诚，这个泪目而泣这个真情实感的表达迅速在社交媒体上传播开来。日本人还有我们这一代岁数的人都是看着日本热血动漫长大的一代人。大家看到高市早苗的这一刻立刻就会回忆起圣斗士星矢灌篮高手在最后一刻拼尽全力以命换命的那种热情牺牲的情景。
大家就觉得啊，这种是让人热血沸腾、忍不住哭泣的青春呐！如果回看历史的话，这个日本人何尝不想回到70到80年代，在泡沫之前的充满生机的黄金年代？在日本昭和的后期，日本家庭收入是稳定增长的，储蓄率也是非常高的，大家都有钱。日本大学生在4年级还没有毕业的时候，企业就开始内定他们，通知书就送到他们手里，只要你签字答应入职，企业就可以一次性发高达30万日元的入职奖金，这就相当于当时年轻人3个月的工资，而且通勤费全部报销，甚至有的企业还支付新员工50%的房租。那个年代的日本游客是成群结队出现在巴黎、纽约、夏威夷，买东西从来不看价格的。银座和新秀的霓虹灯彻夜不灭，酒吧、居酒屋、会所人声笑声交织成一种永远向前的城市节奏。但是现在日本的情况就是物价上涨，工资不涨，年轻人机会很少，出门买菜都得看看价格都买不起了。而且雪上加霜的是，这个时候中国又开始对日本进行打压，禁运关键物品，这让很多日本的工厂都已经停工了，日本人民就失业了。这时候所有的日本人就是人心惶惶啊。另外，现在日本人的游客又多，很多穆斯林等外来移民纷纷涌入日本，一些地区就开始出现治安恶化，日本人也怕自己的习俗被这些外来文化所改变，所以整个社会的矛盾都非常突出。日本这个屋子里面几千年来都是希望有一个人去领导他们的就像他们的天皇，但是天皇现在不管事嘛。这个时候高市早苗就出现了，他这种保守的观念一旦出现，而且性格子里也带了一种热血摇滚，还有那种为大家的未来愿意牺牲自己的这种特点不断的工作，一下子就让日本的民众，尤其是年轻人产生了强大的共鸣这个点是不得了的。因为年轻人普遍都是对政治无感的，而且这种外国的年轻人大部分都是偏向于自由派的就是要开放自由，反对传统，接受移民和多元化。但是现在日本的年轻人的政治倾向在高市早苗的影响下变成了保守派，他们更加关心社会的稳定和秩序国家的利益于安全，责任优先于权利这种的。在经济上，他们还要求经济增长，更多的机会，工作奉献反对移民涌入之类的。这种年轻人的政治观点转变，也就是暗示着未来日本的政治经济发生重大的转变。高市早苗的个性，它是唤醒了日本民众内心的渴望，就是产生了一种共鸣。在高市早苗《爱国与摇滚》这本传记书中记载，高市父亲经常反复叮嘱他说，在开口说话之前要先尊重对方。这个让高市早苗学到了做人做事要先听、先理解、先尊重对方，这就让他在国内和国际都获得了巨大的尊重和支持。尤其是川普总统，川普在高市选举结果之前发文就说他支持高市早苗，这个在世界政治上都是不多见的在选举之前就说我支持他，这叫干涉他国内政。但是这也从另外一个方向就体现出美国对高市早苗的政策有的巨大的支持，不管是经济上和政治上的。高市的母亲还叮嘱他要像一朵鲜红的玫瑰，意思就是不要和男人逞强，要保持女性的柔美。对于错误的事情要敢于站出来，露出自己带刺的一面。这个在日本男性为主的压抑政坛中穿高跟鞋和戴耳环都是被批评的。但是高市早苗他不但坚持自己，而且说这些都不是装饰，而是自己的战斗服。这些性格的特点就让日本的年轻人觉得高市早苗特别有个性，敢于站出来，敢于为他们说话，而且他还尊重别人。除了年轻人之外，高市早苗还有更多的中老年人的支持。他自己小时候非常喜欢阅读1890年明治天皇在明治维新时期发布的教育敕语，一共315个字。这个是以儒家伦理为核心，强调了日本人他应该有道德，孝顺父母，兄弟友爱，勤勉学习，不爱众生等等的。高市早苗还说这些即使是现在也应当受到尊重的正确价值观。这个是日本老一辈在上学的时候每天都读的东西。但是这个里面也有讲了一句话，叫做一旦缓急，得义勇奉公，以服役天壤无穷之皇运。这个意思就是一旦出了事儿，一定要忠于天皇，为天皇献身。这一条会让别的国家的人往这个日本军国主义的方向联想。所以现在网络上有一些人看到日本这些人在喊万岁万岁万岁，他们都非常紧张。
但是我认为日本不会走向军国主义，我在后面会分析。所以高市早苗的政策方向还有这种愿景，就让日本人回忆起他们曾经拥有的辉煌，激起了他们为建设富强日本一起努力的这种决心。有人也分析，自民党上台后会修改宪法，让日本走向军国主义。这个前日本防卫大臣政务官议员小野田纪北说了一段话大家非常值得一看他说，日本根本没有一个人愿意打仗，日本的自卫官也是没有人愿意打仗的，而且他希望这些官兵们一辈子都去训练，永远不要上战场。但是再看一下俄罗斯和乌克兰，当一个国家强大到可以威胁另外一个国家的时候，它就可以发动战争。这个主要的原因就是两个国家的力量是不均衡的，一旦国家的力量不均衡，那战争就会爆发。这整个日本国家的安全不应该建立在这个对手的善意之上就是大家想到他不会来打你。他说这个日本的安全是要建立在日本的军事实力之上的，他就是要保持国际关系的一种的实力的平衡。大家要知道，影响国际关系的一个重要的参数就是国家的威胁值。对于日本来说北面是有俄罗斯的威胁，西南地区是有中国的威胁。而这2年，俄国和中国对日本的威胁值是指数型上升。俄国打完乌克兰，很可能下一个就要对日本下手了。而中国和日本的纠结就是钓鱼岛和台湾问题。日本在台湾也有巨额投资，如果台湾海峡被封锁，台湾被武统，那日本的资产也会遭受损失。而且现在日本人民也发现一个问题就是中国社交媒体上开始宣传包括钓鱼岛在内的日本的琉球群岛整个群岛都不属于日本的这个就让日本人很警觉。所以高市早苗就说过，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中国如果统一了台湾，那可能下一步就是钓鱼岛，而钓鱼岛之后很可能就是琉球群岛，而琉球群岛之后很可能就是日本本岛了。日本人祖先一大部分人都是从江浙地区过去的，所以想到这里日本人整个身体都凉了。所以高市早苗的政策核心点就是国家安全和国家的发展。这一点和美国一样，美国现在的战略就是 peace through strength， 通过力量实现和平。为什么我说日本不会走向军国主义？因为日本在全球都有几万亿美元的资产，如果日本主动发生战争，他们所有的资产都会被欧洲美国或者其他国家制裁被没收的。所以我认为这个不是特别可能的事情。第二点，我想讲一下日本为什么现在是值得投资的。2月5日，台积电董事长魏哲嘉拜访高市早苗。台积电在日本投资了170亿美元，建立了2座晶圆厂。而巴菲特已经在2020年开始投资日本5大商社，资产规模现在已经高达140亿美元，现在账面盈利70%，而且还不包括这些商社每年8%左右的股息分红。我认为现在投资日本也不晚。我发现日本股市一旦确立了上涨的方向，它就会一直上涨。但是同样的，如果它确立了下跌的方向，它就会一直跌。从1950年开始，日经225指数从100点一直上涨了40年，到1990年38100点，上涨了381倍。在1990年日本泡沫破灭之后，一直就跌了20年。但是到了2012年，日本股市就又开始了一直上涨的模式，而到今天突破新高，达到54737点。这个就非常有意思了。如果从2012年最新一轮开始算的话，日本的股市上涨可能才刚刚开始。这种一个趋势上涨或者是下降的原因我认为是来自日本的国民性格。在美国社会人类学家鲁斯·本尼迪克在2战末期写的《菊与刀》这本书中归纳到，日本社会有一种耻感文化，它是强调因为外部的压力和群体的目光会导致个体行为的高度一致。日本社会里面有严格的等级感，它让日本民众有着非常严重的从众心理，他愿意服从上层的领导，并且日本人有一种默契，他们会通过观察彼此的决策、穿戴、说话、投资理念来暗示自己，然后进行统一的行动。这个意思就是，一旦有很多日本人去投资日本股票，其他的人也会慢慢的就一直进行投资。所以自从高市早苗在日本掀起了高市热，日本民众就会不断强化自己的认同感，先从抢购高市早苗穿过的品牌，再到认同高市早苗的政策，最后他们会统一行动，逐渐买入日本股票。而且这种行为确立下来之后，他们会持续购买很多很多年。所以说我认为日本股票还有巨大的涨幅空间，一切才刚刚开始。
它离泡沫其实还有非常远的距离啊。在这次大跌之前，我已经让木木给我开通了日股投资权限，未来我会把我一部分资金配置到日本股票，这样可以分散一部分美股的风险。第三，重要的来了，投资日本的哪些板块？这个主要是看高氏扫描的政策方向，而这个方向全部都记载在高氏扫描在2025年亲笔撰写的一本书中，叫做《日本的经济安全保障》。这本书的核心逻辑就是利用经济手段确保日本国家安全，同时通过安全保障来强化国家的经济繁荣。为了达到这个目标，高氏扫描确立了4大支柱。第一个就是强韧供应链，它通过巨额的政府补贴和低息贷款，鼓励日本企业将生产基地流回国内，从而实现供应链的多样化，以降低对特定国家尤其是中国的过度依赖。它制定了12个重点的清单，其中就包括矿产、半导体、尖端电子元件、航空航天等等的，这些产业链必须回归日本。第二个就是基础设施的安全审查，它要对日本国内的电力、金融、通信的基础设施进行加强维护，要保证安全性，防止被瘫痪。第三个就是尖端技术的官民协同开发，它设立了5000亿日元基金，推动航空航天、卫星、半导体的发展，确保日本是拥有不可替代的技术。第四个就是对于那种最高端的精尖发明可能威胁到日本国家安全的技术，它是给你设立专利，但是这个专利不公开，这样就可以既能保护发明，又可以防止其他国家窃取，用来威胁日本的安全。所以从高氏的书中，我就可以归纳出3个投资方向，一个就是日本的高科技，第二个是矿产资源类的，第三个就是基建板块。第一类就是日本的高科技，我本人还是在学习中的。我们其实可以抄袭一下巴菲特的作业。巴菲特投资了5大商社：三菱商事、三井物产、伊藤忠商事、住友商事、丸红，这些都是资源类压舱石投资，跟着股神，我认为还是没有什么问题的。第三类就是基建板块，我认为确定性也是非常高的。首先，政策上就是高氏扫描说强调国土强韧化这个重要方向，因为日本要把供应链都迁回国内，就要盖很多的基础设施建设，还要盖厂房，所以未来将有几万亿的钱都要投入基建板块的。我看了1个月的鹿岛建设、大林组、清水建设、大成建设他们的涨势都非常好，这个也是值得考虑的。实在不行，我就买一个1321日经225指数 ETF， 放着不用管了。日经225指数从2020年最低点到现在也是涨了 283%， 不过这2天肯定是冲高回落，我们再看一下，可以慢慢买入。最后就提示一下风险，日本股市最危险的因素之一就是日元的急速升值。因为日本主要是出口型企业，日元迅速升值就会大大降低日本制造业的收入，可能会给日本再来一次失落的20年。但是如果日本的经济是良性增长的它带着日元慢慢升值，那就是可以接受的。而且现在美国和日本是非常好的盟友，他们之间应该是可以协商达到一个平衡的。第二个巨大的风险就是高氏扫描政策的失败，就是物价还继续上涨，然后科技也没有造出来，供应链也没有迁回来，之后因为发行了太多的货币，日本的债券价格又慢慢的上涨这个就不可忍受了。而且还有一个参议院选举，如果自民党在参议院中失去了多数，日本的经济安全保障推进法这个配套的预算可能被削减 50% 以上，这个都是不确定性的。但是投资没有100%的保险，如果你想投资不赔钱，那只能去做定期存款。再说了，巴菲特在这里钓了好几年鱼了，你跟着他一起钓鱼也能钓到大鱼。所以各位老板，现在的世界已经和过去完全不一样了，我们必须从战略上对自己的生意资产和投资方向进行调整，以适应整个世界的发展。这个时候千万不能跟着川普的战略或者是高氏扫描的策略对着干，否则后果不堪设想老板们的资产也必须进行全球的分散化投资，美国、日本、黄金什么都要有的。大家想不想听我讲一下我最新研究的世界新秩序？这个世界究竟在未来向什么地方发展？我们普通人如何在这种变化中做好投资、移民、留学、工作等等决策？如果大家喜欢我的战略发财系列，请一定要点赞订阅，人数超过10万人的时候我就开讲。好了，感谢大家，祝各位老板新年发大财，我们下期再见。